我钱包了？谁偷你钱包了？啊？你们想到哪儿了？你把我钱包拿出来！滚！这样我能哭死你！吃点糖吧。吴小亮，吴小亮，哎，醒醒！哎，醒醒！都睡一天了，还睡呢？起来！怎么了，哥？几点了？我上个星期买的手表在哪儿呢？什么手表？我不知道呀。老子就那一块手表，盲人报时，天天都响。你是聋了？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，哥？我真不知道。早晨还在，下班就没了。屋里就你一个人，东西呢？你怎么还动手打人呢，哥？你要这样，我报警了。你再说一次，不是您。整点报时，现在是晚上8点整。还敢说不是您？哎，师傅，作业簿带走了。新种的啊，对对对，我是9月写的，我想去作业部了，请问咋走？穿过那边往东走，那边在修路，记得绕一下。我带你去吧。啊，好，谢谢啊。我刚看到有个护工在，你跟他说话。有没有？兄弟，刚才有一个抱小孩的女人，1米6左右，是不是有跟你说过话？
人去哪儿了？住院部啊，怎么了？人贩子偷小孩，走。昨天不是夜班吗？怎么今天还忙到现在？好心没好报，让拐孩子给骗了。怎么回事？为拉派出所做半天笔录，饭也没吃一口，听口音还是个老乡，也不知道真的假的。这种事儿都干，生孩子没屁眼，遭报应。不过他也跑不了，为什么？老子把他钱包给偷了，看着就不像什么好人。你说啥子？你还是个人，病人的钱都要偷？他又不是什么好东西啊！他要不是人贩子嘞，那真的是做手术的人嘞。跟老子算算，啥时候能转运了？
睡了。哎，表姐给我打个电话，我没接。就算真的离了，人家也会以为咱们俩是假离婚，没用。我早就跟你说过不要吵我，你不听啊。那能怎么办？细水长流，慢慢还吧。行了，不说这些了。放心啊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。这是你丢的吗？这是你丢的吗？这是你好，这是你丢的吗？同志，我报警！他是说我客人，他
们说你们这里接济，所以我就来了。你丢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丢，但是这个事情我要好好跟你说话的啊！别慌，别慌，别慌。礼堂接待人，有人报警吗？马上！过来接待人。来了！虾饺、排骨、萝卜糕、叉烧包、烫个青菜，肠粉2份，白粥1份。你还要吃什么？哥，就这些。你来晚了，我点了菜。来了个病人。今天早晨，天刚亮是吧？你听我跟你说的，每个月底啊，我都要来一次，从来就没有碰到这样的破事，啊！哎，你看我这个嘴，你看看知道？被他们打破了。我不管啊，今天不给老子一个说法，老子就不走了。大爷，你这个事儿确实应该找站内派出所他们去处理。我们这是抓小偷的，我们管不着啊。克过了，也跟他们说过了，小红帽打架还偷东西，这绝对是有预谋的。数额这么巨大，你们不管呐？管！你丢什么了？哦，金条、金项链、金盖子、金耳环，我都没有丢。哎，但是我觉得他们就是小偷。等一下，你说慢一点。为什么你们会打起来？生气啊！出门呐也没看黄历，这一天呢都不顺，从到了火车站就出了问题，我就跟他们吵起来了。他们以为啊，老子是一过人，好欺负。等一下，你说你今天一到车站你就觉得有问题，什么问题啊？哥，怎么称呼啊？我姓吴，口天吴，你叫我4眼就行。你呢？姐，我们是不是一会儿要去车站？几点出发？
叔，我今天早上那个方便面是不是撒了点少？我想了一下，我应该把那一桶面全都扣在他脚上，是不是？青菜怎么还没来？你去看一下。服务员，青菜。这个人是不是话有点太多了？什么都问，什么都说，安全吗？是不是找不到人了？喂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在这边还有点事情，要晚点回客。哎呀，巧合多吗？具体说说。人呐，快1年了，基本每隔1到2个月，他就会来一次进货。金条居多，也有加工过的首饰，往返武汉。所以他对这个候车的时间啊非常敏感，每次都卡着时间点到。今天奇怪的地方是什么呢？他一到这个车站过安检的时候，这东西准备要过履带，就有人踩他脚。右边那边，别推啊！啊！接着他去候车室的路上，有个人就拿着泡面从他身边经过，一撒，把他的鞋裤子全撒了。你别给我撒！我还专门问过他，他说那桶泡面里边热气都没有，一点都不烫。我觉得大概率就是提前泡好的，还挺有良心。然后他去厕所呢，就去擦他的鞋和裤子，因为他不敢把包放旁边，一边洗一边用腿夹紧。又往候车室走的时候，又有几个小红帽拉扯他，说非说是他叫的服务，但他没有。哎，你们干什么呀？就是你！我怎么了？黑吧，黑衣服，没错，就是你！不是我没有加错。走，我可报警！得手的机会至少3次以上，但2次都没把握住，偏偏碰上这哥们儿还轴，跟小红帽吵完了以后，如果上了车，他们还会有机会。现在没了，他后边的票买了吗？买了，今天最后一班回武汉的车，3小时以后。你觉得是那伙人吗？盯紧了吧，他们还会再动手的。赌一样，一顿海鲜火锅。别赌了，我请我师傅吃顿饭呗。师傅就算了，我哪天走都不知道呢。但这顿饭可以吃啊。不管他现在人在哪儿，肯定会提前半个小时到达候车大厅。无论想法怎么变，但是最终的位置不会变。检票口，不行楼梯，再到站台，还跟从前一样，互相不要有交集，自己干自己的事儿。这次最关键的是时间，不能提前，也不能延后，差一点就会出问题。这些表，现在是9点20整，别午睡了，都打起精神来。哎，我呢？我干什么？不着急，等到了火车站就知道了。
搞完了再上车。哎，你这怎么回事啊？这看他没榔头嘞，我一点收入都没得。我现在人早就搞么事啊？等一下，哎，你先把包包放到高头噻，先等会儿知道吧？去那儿去。好，那这样子啊，你先搞，搞完我再来。啊。哎，谁的包啊？这玩意叫不好。人呢？不见了。你留下。没跟花姐的意思啊。有一个戴着黑色毛线帽、身穿军绿外套、背着一个蓝色斜挎包的男的，他有问题。他怎么这边走了？这样，你们两个守死这儿，李唐，你们守住出口，其他人跟我走。哎，兄弟，嘿嘿，我跟你说啊，货啊就在我边上，蛮安全的。哎，我跟你说一个事情，这里的警察一点用都没得。我报了警啊，他们不想那么样处理。你看这鬼不鬼？散，只要货安全了，什么都安全了。今天晚上你在车站的区站口等我，听到没有子？怎么样，你们那边？啊？喂，你的药已经过期了，改天再开一次吧。知道了。毛哥，
这肉啊，哎，这是烧鹅，犒劳犒劳大家啊，吃吧，我自己花钱买的。我是真饿了，来吧。李队，伙食要搞好，同志们都辛苦了，定期的加点荤菜、蛋什么的。只有伙食搞好了，才能提高工作效率，这破案率才能上去。对，是。兄弟们，你们辛苦了啊！我只是来看看你们，没别的意思。你们慢慢吃吧。我走了。想什么呢？昨晚上你让我整理的医务室数据，我去弄完。第9天。小李哥，哎，鹏哥，有事儿。说。我也没吃饭呢。吃。哎。再往前的是找不到了，但半年到这1年之内，火车上、车站内外，包括周边的一系列只要接到报警的案件都在这上面。除去单独作案的小金额盗窃之外，但凡每次重大案件发生之前，这李小莲她都在上班。这是第一个规律。第二个规律，不管是不是周末，但凡李小莲休息的时候，那就一定没有重大金额的盗窃发生。第三个规律。这李小莲每次的休息放假，那每一次都是在案发之后，没有一次在案发之前。这可不像是巧合了。李小莲，反正好几天了，他每回打完饭回去，路过那个高级候车室的时候，他都是进去接上一杯水。那个医务室里头没有水吗？你接着说。咱也不知道他是有什么心事啊。就是他回去路过广场的时候啊，他看见这个，他想一想；他看见这个，他再想一想。但是咱也不知道他想什么呀。有点意思。呢邊啲醫院特別中意會診，以為會診就係好啊。今朝個 operation 3個科室一齊會診啊！急診科個醫生咧，佢就話：我認為保守治療好啲咁。咁佢都咁講，我可以點講啊？唔通我同佢講話：喂，嗱，你唔啱啊！你應該聽我講啊！你嘅理念咧已經 out 㗎啦，要即刻做呢個 operation。如果唔係，你個病人拜拜啦咁樣啊！而家佢哋仲俾緊壓力我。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再講，大家。谢谢。
走。喂，走你的路，不用左右看。我跟警察不一样，不会跟着你。简单点说，你把病人的眼角膜搞丢了，还和贼做过交易，就算配合警察，结果还是找不回来。器官是你找来的，出了这个事情，责任即便不在你，脸上总是没有光彩。关键这是两边眼科协会第一次合作，意义大于一切。我如果是你，还是很希望把东西找回来的。上次那个女的呢？你别管了。上次是互相骗的，你们也没有信任过我。当场交货，同步交钱，我会再联系你。什么时候？别急，还有警察跟着你呢。先准备好钱，等我电话吧。多少钱啊？眼睛往上看。黄吗？还是红？有没有什么其他的不舒服啊？心慌，晚上睡不好，白天又醒不了，记忆力有点衰退。不是上了闹钟了吗？怎么又不按时吃药了？手机坏了，闹钟该响的时候不响，不该响的时候乱响。我这药是不是吃少了？有的时候不按时服药比不服药的副作用还大。哦，你那老乡就是上次带孩子那女的，钱包我给找回来了。这怎么可能找得到？运气，钱是肯定没了啊。这些检查的单子还有住院单都在里边，不知道能不能派得上用场。抓贼啊，有时候跟人生挺像的，都靠运气。你这老乡运气好，丢了钱由你给他补上，又正好赶上我撒网，这种钱包不多见，一问贼他们都有印象。也没有电话，他也不一定会回来。这有检查的单子，他得复查，他要还你人情，还你钱，他会回来的。不一定吧？万一呢？这个钱包不好找，你为什么要帮他？帮不了那么多人，只能先帮他一个。你说呢？谢谢。该说谢谢的是我，如果不是你的话，我有可能会变成广场上被晒干的一只蚯蚓。咱们互相帮助，人人献出一点爱，挺好。其实你说的挺有道理。什么？很多东西丢了，是找不回来的。这不是找回来了吗？就像你吃的药，过了最佳的服药时期，药效是补不回来的。
你的主治医生是怎么说的？忙，他忙我也忙，所以我只能没事来骚扰你，吃口威边草。嗨，我也别让你瞎忙活。晚上一块吃个饭。我有事。改天，等我忙完这一阵儿。等你忙完这阵儿，我就要回去了。留个电话。你别误会，我有对象。我就是想要多认识几个大夫，心里踏实。还有，你是好人，我也是好人，好人都应该喜欢好人吧？好人，不是吗？当然是了。哼。